太奇怪了，他一直排斥我接近他。我这里不缺人。如果他那么讨厌我的话，为什么要3番5次的救我？一处一错是动机问题，多处一错是技术问题。爸爸，这是不是太奇怪了？假装不看你，他们说你有点坏，有个狠心的人已经10天又13个小时没回我电话，这样我得上想，这是最后一遍。忍不住动心，要保持努力，忽远忽近，不能随意谁应景，要像你这般甜美，阅读更多书籍，充实自己更完美。不是每次的约会，你约我就出现，不是每通的电话你打来我都会接。爱情不是投入越快就可以收获更多，喜欢被你送到家门，但不能请你喝咖啡。谢谢。确定其实还不确定，只是四目相对有心机，不见你会想你，在人群中找你，找到后又假装不看你。他们说你有点坏，追你的女生都很伤心，可是我永不会追，我要让你忍不住动心。要保持努力，忽远忽近，不能随意谁应景，要像你这般甜美，阅读更多书籍，充实自己更完美。不是每一次的约会，你约我就出现，不是每一通的电话你打来我都会接。爱情不是投入越快就可以收获更多，喜欢被你送到家门，但不能请你喝咖啡。我希望以后的每一年生日，玉姐都可以陪我一起过。玉姐，我真担心你。其实我渴望有一天能够偷你一些，心意全部被你知道，会珍惜不会骄傲。其实我真的喜欢你，但还没有爱上你，希望你就是对的人，能和我彼此宠爱。我希望以后的每一年生日，玉姐都可以陪我一起过。我答应你啊。